药君论语愿讲第2集11到20，讲儒家智慧中的修身之道与精神境界。在中华文明源远流长的思想长河中，儒家文化犹如一座璀璨的灯塔，指引着无数仁人志士在修身、齐家、治国、平天下的道路上砥砺前行。儒家经典中蕴含的智慧结晶，历经千年岁月的洗礼，依然散发着永恒的光芒，为我们的人生提供着深刻的启示与指引。以下从儒家经典的不同篇章出发，深入探讨其中蕴含的修身之道与精神境界。第11讲，君子坦荡荡，光明磊落的人格塑造。君子坦荡荡，短短5个字，却勾勒出君子崇高而纯粹的精神风貌。君子之心，当如明镜，澄澈无垢，坦荡无私。在生活的种种境遇中，不被私心杂念所困，不被利益诱惑所扰，始终坚守内心的正义与良知。这种坦荡体现在言行的一致上，君子所言皆出自真心，君子所行皆合乎正道。他们不矫揉造作，不口是心非，以光明磊落的态度面对世间万物。在人际交往中，君子以诚相待，不藏奸使诈，不背后重伤，因为他们深知唯有坦荡，方能问心无愧，方能赢得他人的尊重与信任。愿我们都能以君子为榜样，修炼内心的坦荡，让心如明镜，照见真实的自我，也照见世间的善恶美丑，以正大光明的言行，在人生的道路上留下坚实而清晰的足迹，最终实现内心的无碍与自在，在纷繁复杂的世界中保持一份从容与淡定。第12讲，饭疏时饮水，曲肱而枕之，安贫乐道的人生态度。饭疏时饮水，曲肱而枕之，描绘出一种看似简朴甚至清苦的生活场景，然而其中却蕴含着深刻的人生智慧与豁达的精神境界。儒家倡导的安贫乐道，并非是对物质匮乏的消极忍受，而是一种主动的价值选择，是在物质与精神之间找到了平衡，更侧重于精神层面的富足与满足。甘守清贫意味着不被物质的欲望所奴役。在当今物欲横流的社会中，人们往往追求奢华的生活、丰厚的财富，却在追逐的过程中迷失了自我。而真正懂得安贫乐道的人，能够以平和的心态面对生活的简朴，将更多的精力与心思投入到对道德、学问、真理的追求上。他们明白，物质的享受只是短暂的，而精神的满足才是永恒的。知足常乐是安贫乐道的重要内涵，懂得知足，才能发现生活中的美好，即使是粗茶淡饭，也能品出其中的滋味；即使是简单的生活，也能感受到幸福与快乐。简而有愿，这里的愿，并非是对物质的贪婪欲望，而是对高尚品德的追求，对理想信念的坚守。愿我们都能在生活中践行安贫乐道的精神，以知足的心态面对生活，以坚定的信念追求理想，在自在安行中，让自己的每一个愿望都与道德与正道相随，在简单的生活中实现精神的升华。第13讲，父母在，不远游，孝道为本的家庭伦理。父母在，不远游，这句话深刻体现了儒家对孝道的重视以及家庭伦理的核心地位。父母给予我们生命，含辛茹苦将我们养育成人，这份恩情重于泰山。在父母健在之时，子女应尽最大的努力陪伴在他们身边，照顾他们的生活，慰藉他们的心灵。孝心长存是一种发自内心的情感，它不仅仅体现在物质上的供养，更在于精神上的关怀。耐心倾听父母的唠叨，关心他们的喜怒哀乐，让他们感受到子女的爱与尊重。有父母在，我们的人生便有了根基，我们的心灵便有了依靠。行有根本，志有所依，父母是我们在人生道路上前进的动力与支撑。愿我们都能将孝心铭记于心，在日常生活中用实际行动去报答父母的深恩，让每一个愿望都与对父母的感恩与关爱相系，让家庭成为充满温暖与爱的港湾，传承和弘扬中华民族源远流长的孝道文化。第14讲，不患人之不己知，内修外达的处世哲学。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教导我们不要过分担忧他人是否了解自己，而应将重点放在自身品德的修养上。真正的智者懂得向内求索，不断提升自己的内在品质与道德修养。他们明白，外在的名声与他人的认可并非最重要的，唯有内心的充实与品德的高尚才是立身之本。
修德于内，不忧于外。当我们专注于自身的修养时，便不会被外界的评价所左右。无论外界是赞誉还是批评，都能保持一颗平和的心态，继续在修身的道路上稳步前行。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。在了解他人的同时，更要深刻地认识自己，以真诚的态度对待他人，建立起良好的人际关系。愿我们都能践行这一处世哲学，让内在的品德如光芒般自然散发，让正道在我们的言行中得以彰显。不追求表面的虚荣，而是注重内在的实质，在自我修养的过程中实现人生的价值。第15讲，知之者不如好知者，乐学向道的求知境界。知之者不如好知者，强调了兴趣在学习与追求真理过程中的重要性。当我们对某一事物产生浓厚的兴趣时，学习便不再是一种负担，而是一种享受。乐学乐愿，将学习与自己的愿望相结合，在学习中实现愿望，在愿望的驱动下不断学习，达到知行并举的境界。愿我们都能培养对知识、对道德、对真理的热爱，让每一个愿望都充满欢喜，让心灵永远向着正道前行。在学习与实践的过程中，不知疲倦，尽情享受乐道的无穷乐趣，不断提升自己的知识水平与精神境界。第16讲，君子讷于言而敏于行，慎言敏行的实践准则。君子讷于言而敏于行，告诫我们要谨慎言语，注重行动。言语是表达思想的工具，但如果不加节制，随意言说，往往会带来不必要的麻烦。因此，君子说话谨慎，每一句话都经过深思熟虑，确保真实可信。而在行动上，则要敏捷果断，勇于实践，将自己的想法与愿望转化为实际行动，一步一个脚印地去践行。愿我们都能以慎言敏行的态度对待生活，让每一个愿望都真实可感，让每一次行动都扎实有力，在实践中不断完善自我，实现人生的目标。第17讲，己欲立而立人，兼济天下的博大胸怀。己欲立而立人，体现了儒家的仁爱精神与社会责任。一个真正有德行的人，不仅追求自身的成功与发展，更希望帮助他人实现目标，成就人生。愿力群生，心怀大愿，将个人的愿望与大众的福祉紧密相连，以一颗无私的爱心去关爱他人，帮助他人。在助人的过程中，我们能够广结善缘，收获他人的信任与友谊。同时，通过帮助他人，我们自身的境界也得到了提升，实现了福慧共生的美好愿景。愿我们都能拥有这样的博大胸怀，在成就他人的同时，也成就了更好的自己。第18讲，见贤思齐焉，自我精进的成长之路。见贤思齐焉，提醒我们要善于发现他人的优点，并以此激励自己不断进步。当我们看到品德高尚、才能出众的人时，不应嫉妒或羡慕，而应反思自己的不足，努力向他们学习。同时，看到他人的恶行时，也要引以为戒，进行自我反省，避免自己犯同样的错误。愿我们都能以见贤思齐、见恶自省为准则，在日常生活中不断修心进德，让每一个愿望都成为推动自己前进的动力，在持续的自我精进中，实现心灵的不断成长与升华。第19讲，温故而知新，传承创新的学习智慧。温故而知新，不仅仅是对知识的重复学习，更是一种在传承中创新的智慧。通过对旧知识的温习，我们能够发现其中新的内涵与意义，将传统与现代相结合，实现知识的更新与发展。愿我们在学习的道路上能够做到温故知新，让每一个愿望都充满新意，在学习古人智慧的基础上，开拓创新，实现知行相应，让知识与智慧在不断的温习与创新中持续增长，为我们的人生提供更丰富的滋养。第20讲，学而不思则罔，学思合一的智慧之道。学而不思则罔，深刻揭示了学习与思考相结合的重要性。单纯的学习而不加以思考，我们可能会陷入迷茫，无法真正理解知识的本质与内涵。只有将学习与思考紧密结合，才能明辨事理，领悟大道。愿我们在求知的过程中，始终保持学思并进的态度，将所学知识与实际行动相结合，做到知行合一，让每一个愿望都与正道相通。在学思合一的过程中，
实现智慧的增长与生命境界的提升。儒家经典中的这些智慧，是我们宝贵的精神财富，它们不仅是理论的阐述，更是实践的指南。愿我们都能在生活中践行这些智慧，不断修身养性，提升自我，在实现个人价值的同时，为社会的和谐与进步贡献自己的力量。